你好，你就是孙火旺吗？对，我是一个商汤用品品牌的创始人。我的商汤用品店里有很多这个全球产品比如说奔桑呐，阿迪达斯啦，这个杜嘉班呐，还有一个屌，然后我们都有这个联名产品可以说我在私人用品领域有着非常广泛的用户基础和口碑所以今天我郑重宣布我打算跟宝格丽我们一起推出一款联名商汤用品，叫家里使用的可以过来买。对，你不知道宝格丽干了啥吗？你还敢跟他合作呀？那有什么不敢的，是吧？他那么多代言人都没有一个站出来解约的，是吧？连屁都不放一个，对吧？那些明星那平时放个屁都恨不得一天放8个的，是不是？现在真到正式上了，一个个装模作样的，他们都敢继续合作，我有什么不敢的？挣钱嘛，是吧？你管他喊真不喊真的。但现在宝格丽故意挑衅咱们的底线，千夫所指啊！人家就宝格丽，就吃饱了撑的嘛，吃饱了撑的才会干那种吃了饭砸锅的事嘛。而且人家也道歉了呀。你看到道歉怎么说的了吗？我看了，就是很高级，怪不得说人家是这个高端洋品牌呢，就是干什么事都有自己的讲究都得符合自己品牌调性。什么是奢侈品？甚至连道歉那都得奢侈，字数得限量，语气得矜持，态度得傲慢，连稿子都得特供，这些能彰显尊贵，彰显逼格嘛。然后你再看人家这个用词儿言简意赅字字垃圾明明毫无诚意，却能在短短的道歉词里充满着这个傲慢和蔑视。这说明人家公司里有高人呢，对吧？而且是深刻掌握这个汉语言艺术的高人，最起码得这个文学博士级别的。实不相瞒，我是个文学硕士，但我都写不出来那种，是吧？看起来好像道歉了，但实际上是蔑视加嘲讽的文案，真的是自愧不如。这种道歉有用吗？做完坏事道个歉的话，那其他的当年如果道个歉，不就也被原谅了？那起码意大利人也要被原谅他吧，对不对？是吧？这宝格丽不就意大利的吗？对，意大利日本、希特勒当年他们一伙的呀。你说起日本人是最喜欢道歉的了但是这些年，那日本也没有对他犯过的罪行道歉，那不也被韩国给原谅了吗？你笑韩国人没有记性，但是在别人眼里，咱们跟韩国人一样没有记性。对呀，咱们自己都是出了名的没有记性，是吧？这也是人家这个公司看不起咱们这个底气嘛，是吧？人家有一句话说了，凡是弄死我的，都将使我的销量更好，对吧？胆子更大。你把他们捧得越高，你在他们眼里就越渺小。但他只要敢吃饭砸锅，就得面对千夫所指。千夫所指，你说的千夫所指，不过是在人家挑衅之后指着人家骂几天，风头过去了，那有的人不长记性又去买，那到时候就是他们反过来对咱们千夫所指了，指着咱们说，看这就是他们被看不起的原因，是吧？所以我根本就不担心，我这个跟宝格丽的这个联名产品会卖不出去，对吧？他们买宝格丽不就是为了显得自己好像很高端吗？所以为了让他们显得更加高端，更加有逼格，我决定就把我的名字的首字母加上这个宝格丽的这个首字母加一起当为我们这个联名产品的这个标志，就叫 SB， 对吧？以后我会把这个 SB打造成这个宝格丽这个奢侈品的这个用户人群的这个代名词，对吧？谁买宝格丽谁就 SB， 对吧？口号我都想好了，我家里死的人就买宝格丽，黄泉路上继续神奇，反正喝了沫沫汤是吧，什么都会忘记。对，我可以再针对他们打造一款沫沫汤，喝了沫沫汤再买宝格丽，心里毫无压力。那宝格丽同意跟你合作了吗？从他们的行为来看我觉得他们是有志于商汤用品这条路子的，而我呢，我有商汤用品的这个经验我觉得我们在一起就是强强联合他们应该是没有理由的拒绝这种好事的不过我跟他们还没有接触，所以就想说找你们就是给传个话嘛就说熊火旺想找他们合作这个花圈我都准备好了就等他点头了大家如果支持我，也请大家都帮我去传个话在这里我也谢谢大家，谢谢了谢了，谢谢。快手，拥抱每一种生活。